今集同大家分享酒店生日佈置，介紹嘅酒店係 K11 Artist。睇片之前記得訂閱同撳鐘仔，鍾意嘅話記得讚好。K11 Artist 位於尖沙咀嘅5星級酒店，房間空間充足，適合作為生日佈置擺放。擁有 Smart TV 可以播放影片，房間擁有落地玻璃，飽覽整個維港景色之餘，夜景亦能夠增添浪漫氣氛。留意唔同房型會有唔同效果。我哋20 Balloon HK 佈置經驗豐富，酒店房型佈置設計專業，亦都係生日打卡嘅好地方。房間內不同位置都適合影相。我哋為顧客準備求婚佈置服務。今次房型屬於尊貴海景一房公寓，設有露台和用餐區，飽覽整個維港景色。生日套裝以藍白銀色調佈置，氣球鏈加上 Happy Birthday 霓虹燈同珠片水晶氣球，配上 Happy Birthday 拉旗，天藍色羽毛定製文字水晶氣球，仿真淺藍花瓣同蠟燭燈，高貴又吸睛。我哋20 Balloon HK 佈置經驗豐富，提供生日、紀念日、求婚、百日宴、應援佈置、商業佈置、節日佈置等佈置服務。立即去我哋20 Balloon HK 官網，了解其他獨家熱門生日款式及價錢。如果煩惱如何打造驚喜、畢生難忘的生日佈置，歡迎聯絡我哋20 Balloon HK，我哋為你提供免費諮詢。如果想知道其他酒店佈置或者節日攻略，記得要訂閱、撳鐘仔、讚好。我哋下次見。